都希望毛孩子可以健康长寿，但是猫咪绝大数在室内它就会面临肥胖、挑食、掉毛，还有一些肠胃问题。结合猫咪的生理特征、健康痛点，今儿咱们一口气讲完不同肉源的粮对猫咪到底有什么好处。来看看自家的猫吃什么肉更好，咱们根据猫咪的需求来选粮，才能事半功倍。老规矩，赶时间的宝贝呢，可以先点个收藏。鸡肉和鸭肉是猫粮中最常见、最好吸收的低质米，成本也低，猫粮价格相对便宜，新手养猫可以选。羊肉优质动物蛋白、矿物质、维生素，价格普遍较高。鱼肉里面富含欧米伽3，深海鱼更为优质，但是要特别留意肉的来源，优先选大厂的、原料透明的猫粮，腥味太大的不要选。牛肉里面富含了铁锌，是高能量红肉，但是这种大型禽类要小心过敏风险。兔肉里面有高卵磷脂、高蛋白、高消化率、低脂肪、低胆固醇、低质米，像家里有点肥、掉毛严重或者是软便的小猫都很合适。